题至川山水，唐·戴叔伦。松下茅亭五月凉，汀沙云树晚苍苍。行人无限秋风思，隔水青山似故乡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五月松下的茅亭里却凉爽宜人，白沙覆盖的汀洲和远处的繁茂树林融入了暮色，呈现出一片苍苍茫茫。路上的行人兴起了无限的思乡之情，此处的青山绿水也仿佛是自己的故乡了。